黄猿红狗青雉的外号都是怎么来的？众所周知，火影圈的玩家都非常会给忍者起外号，像我们经常流传的黄猿红狗、青雉等忍者。虽然玩家都知道是谁，也知道这3个绰号是《航海王》里的角色，但我猜大家都不知道来历。今天阿范就带大家详细了解一下吧。首先是黄猿，对应《航海王》中的3大将黄猿。鸣人在游戏中闪来闪去，摸不到人，而《航海王》中的黄猿能力是速度快，可创造分身，可反弹攻击还有穿透能力，这简直跟鸣人一样一张的。刚好鸣人主色调也是金黄色，自然就和黄猿当上亲戚了。第2位红狗，对应《航海王》中的赤犬，死门铠攻击技高，叶铠可以秒人，当初带上毅力根本打不死。而《航海王》中的赤犬同样是攻击力极强，当初把艾斯直接打穿了，并且还非常抗揍，对应的就是毅力。而青雉这绰号是给洞穴带土的，这个绰号阿范认为有点强行了，就因为洞穴是冰洞，而带土是当时的天王，为了凑齐3大将才硬加给带土的。《航海王》中的青雉能力是玩冰，实力不容小觑，可以说和带土根本没啥相似的点。不过大家都这么叫，阿范也就认同了。对了，很多小伙伴说没有玩过这些忍者，这里我给大家推荐一个账号交易平台易手游，上面各种忍者的号都有，而且价格便宜，关键售后也有保障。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去看看。这下兄弟们知道这3个忍者的外号是怎么来的了吗？你还知道哪些忍者的绰号呢？